你觉得有必要再打一个广告牌？巨物乐园，小干物来，建议使用螺纹钢。就在你思考的时候，坝上传来了一阵骚动，只见坝上6辆豪车排着驶了过来。从中走出几个中年人，你看向其中一个中年人一惊，这不就是柳木清发图片的人？看来正主来了，得去迎接一下。就在你准备朝那边走去时，手机响了起来。喂，是出阳先生吗？我是天成集团的设计师，我们已经到你水库的坝上。闻言，你抬头朝着远处看去，就见一个青年拿着手机到处张望，而他旁边站了几个人，看来应该是他的同事。我看到你了，我马上来，正事要紧，你也顾不得招呼这些富豪了，向着那边走去。而柳中华几人则来到巨物榜旁边看了起来，这榜单上怎么才2个人？这图起来没有一点挑战吗？确实没什么挑战。柳老板，你女儿的第一也才192斤，我们海钓的时候那可是上过几百上千斤的真正巨物。钓淡水鱼和海钓是2个概念，这里有船给你借力吗？那可不好说。小青那妮子可以用挖机钓鱼，说不定柳老板直接弄条船到这里来钓鱼。柳中华被说的老脸一红，急忙说道：走了，交钱去看看这里的鱼情怎么样。于是付了款，几人就向水库下面走去。柳中华要走下去的时候，忽然看到了熟悉的人，那不是公司的姚工吗？他怎么会在这里？柳中华多看了2眼，带着疑惑走了下去。而另一边，旁边的小助手已经把无人机飞上了天，准备拍整个俯视图，好回去做初步的方案。而你和他们确定了自己想要的样子后，问出了自己最关心的问题：如果按照你们的标准建好这个民宿群要多少钱？光建筑成本大概5000到8000万，5000到8000万吗？还能接受。你刚想舒一口气，就听姚耀辉又说道：装修、配套设备和森林开发什么的，总体下来大概要10亿以上吧。你听得晕乎乎的，他一个卡里几万块钱的人，现在都在谈10亿的项目了吗？哦对了，设计费3000万。你一晕，尼玛设计费都敢要3000万。不过那个女人好像说事情如果成了就免设计费的。随后你又仔细算了一下，很多项目其实都是后期的工程，等到那个时候，自己凭借系统都不知道赚了多少钱了。可以，就按照你说的这个出方案吧。闻言，姚耀辉瞪大了眼睛看着你，大哥，你是不是没有听清楚？这可是10亿啊！你确定要在这里建你说的那些东西？我确定。然后你带着姚耀辉来到了水库下面，这里以后肯定会被水淹没的，所以你准备提前规划一下。就在你和姚耀辉沟通的时候，突然看到了开始来的那几个中年人，你瞬间想起了柳木清给自己的任务，不行，得先把任务完成了再说。于是你和姚耀辉有些抱歉地说道：姚工，实在不好意思，我还有点事情，麻烦你等我一下。闻言，姚耀辉爽快地答应了，而你走到柳中华的身边说道：大叔，钓到鱼没有？柳中华看了你一眼，没呢，这鱼不好上口啊。柳中华想起这青年正是刚刚与姚工的同行者，向后面看了一眼，果然姚工正在不远处。柳中华感觉今天这事情有些不寻常，有没有可能是你的饵料不行呢？说着你拿出一包饵料，我免费送给你用，你试试效果。说完你将饵料给到柳中华后就转身离开。柳中华看着手中的饵料充满了警惕，这其中一定有问题。忽然他看向了旁边一起来钓鱼的几个大妈，眼中露出一抹光芒，随后给自己的钓友们都送上了礼物。来试试这个，这饵料可是我女儿给我买的。说着柳中华把那包饵料分给了几个富豪，挺香的，这饵料穿透力应该可以，这么久不上鱼，换饵料也行。谈笑着众人又抛出了鱼竿，2分半过后，有3个人的鱼竿同时被蹦得笔直。我这里咬钩了，我这里也是，这饵料有点东西啊。可是下一秒他们就感觉鱼竿下面传来了一股巨力，不等他们反应就被这股力量拉着向水库里面扑去。柳中华看着手中剩余的饵料震惊不已，他确定眼前的效果就是这饵料造成的。这时那3个下水的富豪已经爬到了岸边，柳中华看着湿漉漉的几人说道：哎呦，你们怎么这么不小心啊？各位没事吧？其中一个富豪看着平静的水面，眼神开始凌厉起来，想我杨富强戎马半生，钓过上千斤的金枪，遛过鲨鱼，没想到今天大意失荆州，栽在这个小小的水库里。另一个富豪上前一步，是啊，大意了，没想到随便钓一下就中了这么大的。最后一个富豪看了看旁边围观的人说道：这口气我实在咽不下。众人都向他看去，怎么老莫有想法？莫迪轻轻一笑，我这边还有一艘钓鱼艇，我马上叫人拉过来。哈哈，我就喜欢老莫你这暴脾气，不过也得问问人家小老板愿意不愿意。小周，你去和老板说一声。而在旁边看热闹的人被他们的话整得有点宕机，你们听清楚没有？那个人好像说要拖一艘船过来钓鱼，靠，这么爱吹牛皮，可不一定是在吹牛。他们来的时候可都是开着100万级豪车。很快几个土豪想用钓鱼船来钓鱼的消息就传开了。刚送走姚设计师杨若兰就叫你过去。杨若兰看到你来了，也是将事情的原委说了出来。听到有3个人落水后，你顿时心中窃喜，并且同意了他们用船钓鱼的想法。可当你看到衣服干干净净的柳中华一愣，卧槽，自己的任务目标怎么没有打实？难道他没有下水？正当你惋惜的时候，柳中华走过来说道：小老板借你的房间，我们换件衣服。你立刻收敛表情，大叔啊，这是怎么回事？你没事吧？柳中华笑了笑，用意有所指的口吻说道：小老板啊，你的饵料真不错哦，还有没有我再买一点？你尴尬的笑了笑说道：什么饵料？没有了，老板里面请里面请。很快几人都换好了衣服，但是他们似乎现在并不想下去钓鱼，在你的小木屋边上闲聊了起来。而这时一条系统提示音让你一惊，刘浩钓到7斤21倍等于147斤草鱼一条，恭喜获得154350元华夏币。刘浩是一个资深钓鱼佬，他最喜欢就是和巨物搏斗的那种爽快感。当前2天在网上刷到这个水库有巨物的时候，就马不停蹄地开了1000公里跑了过来。今天他找了一个水特别深的区域，毕竟水深的地方上大鱼的概率大一些，在打窝一段时间后直接就中鱼了。而此时正是那几个富豪下水的时候，自然没有多少人关注到他这边。在经过2个小时的鏖战后，他终于把鱼拖了上来，而这时才引起了许多人的关注。随后
大家一起帮忙过秤。当听到147斤的时候，都是惊叹声连连。称完称以后，你拿出大喇叭开始大声喊起来：巨无榜更新了，刘浩吊起147斤巨无荣登第2名，欢迎大家挑战超越巨无榜第2了，每个星期1800块，赢妈了！你以为那是1800块吗？那是无上的荣誉好不好？喊了几遍你觉得挺累的，毕竟这喇叭辐射的范围实在是太小了，看来以后得弄一个广播系统，只要有人钓到一条大鱼就播放一次。很快时间就接近中午，一辆大型卡车装着一个钓鱼艇向这边驶来，不一会儿船就被缓缓地放进了水库中。此时背后吴大师的声音传来：老板，你这里离奇的事情是真多啊，我下一期的素材又有了。你被吓了一跳，你一个钓鱼网红，一天蹲在我这里干嘛？不应该到处找地方钓鱼吗？这时一个陌生的声音响起：老板，这里不就是钓鱼的地方吗？吴大师介绍道：这位是我朋友王大师。你看着他说道：你能钓起100斤以上的大鱼吗？有幸钓上来过，听说老板这里巨物超多，慕名而来。你顿时一起走过去握住他的手说道：王大师是吧？欢迎欢迎。王大师一愣，这尼玛态度转变也太快了。就在你们说话的功夫，几个富豪已经准备上船了。而柳中华看到人群中的你说道：小老板，有没有兴趣一起去玩一下？你本来就有些好奇。闻言也跟着上了船，很快船就向水库中间驶去。你刚坐下来，莫迪就问道：老板，你这水库鱼怎么能长这么大？我走了全国这么多地方，还是头一次见。你也只能模糊的回答：可能是从地下河里面出来的吧。哈哈，世界真是神奇啊！来，让我用探鱼器看看这下面有多少小宝贝。只见莫迪打开了探鱼器，开始操作起来。这时旁边一个富豪忽然惊呼道：我靠，怎么这么多大鱼？闻言你看了过去，只见屏幕上密密麻麻的都是大鱼，剩下的几个富豪也是凑了上来，对着探鱼器的屏幕议论了起来。除了在海上，我真没有遇到过这样的巨鱼群，海上也很难遇到好吧？我们早上被拉下来也是不愿了，不过这里为什么能有这么多大货？言罢，众富豪的目光齐齐看向了你，讪讪一笑说道：你们别看我，我也不知道，可能是暗河里面的鱼游回来了。众人想想也是，也不可能是你投放进去的。而此时柳中华早就心痒难耐了，开干吧，还等什么呢？而你则陷入了沉思，所以这么多大鱼，为什么大家都钓不上去呢？你结合大鱼的习性想到了问题所在，大鱼一般都喜欢在深水区域活动，而因为涨水以前的浅滩都变成了水域，那里10来米的位置都是1、2米的水深，所以出现大鱼的概率还是太低了。看来以后得出个告示，想钓大鱼请往深水区抛竿。就在你思考这些的时候，富豪们已经把鱼钩抛入了水中，就留老莫一个人在那里看着。其他人回到休息室又开始吹牛打屁起来。想当年我在公海钓了一条鲨鱼，至少得1000多斤，你们不知道那场景简直太爽了。你那算什么？我年轻的时候出海钓鱼，差点钓上来一条2000斤的巨鱼。你就吹吧，是你先吹的。你听的也是无奈摇摇头，这要是不说是富豪，谁会相信呢？这时柳中华来到了你的旁边，小老板，你叫什么名字？一直称呼你小老板也不怎么妥当。我叫初阳，不知道大叔叫什么名字呢？柳中华有些疑惑地说道。我叫柳中华，你不知道我的名字吗？闻言你顿时一惊，姓柳，和柳木青有几分神似，不会就是柳木青他爹吧？这妞让我把鱼饵送给柳中华，意思不就是想让他爹掉进水里吗？这世上还有如此坑爹的女人吗？不过你还是试探性地问了一句，不知道柳木青是您的？柳中华一副你终于开窍了的表情说道。他没和你说过吗？我是他的爹。顿时气氛有些尴尬。就在这时，前面的老莫忽然大喊一声，咬钩了。闻言柳中华站了起来，向船头走去。我来开船。不一会儿船也缓缓地前进着，而岸上钓鱼的人也发现了船的动静，都好奇地看了过来。就在这时，你的手机响了起来，接通后就听到杨若兰的声音传来：哥，是不是要上鱼了？上钩了，要钓上来还早。杨若兰的声音有些雀跃，拍几个视频，我拿来宣传。你有些敷衍地说道，你自己不知道拍吗？随即杨若兰加大了音量，我要在船上，还用给你打电话吗？你把手机拿远了一些说道，好的好的，挂了。然后你和这些富豪打了个招呼，各位老板，我拍视频记录一下可以吧？大家也没什么意见。老莫更是说道，小老板，等我们把你的巨物榜图了，是不是要火啊？火那是肯定的，不过图榜可不是那么容易。老莫轻轻一笑，今天只是试探一下，明天我们一人一竿，图榜不是轻轻松松吗？我就不信你们有这个本事，你们钓上来再说。你嘴上开始不服，但是心中已经乐开了花，快钓快钓，钓得越多越好。而被你质疑的这些富豪都开始不服起来，小老板，明天你准备哭吧？这时前面开船的柳中华说道，你们欺负一个小辈算什么？要不我们几个比一下，看谁能上榜最多。这话更是激起了大家的兴趣。闻言你心中一动，为什么不趁着这几个富豪的东风搞一个比赛呢？名字就叫做100万巨物榜挑战赛，只要谁拿到第一就能得到100万的奖金，而且不限方法，只要你能钓起来，就算你弄一个塔钓来都可以。于是你对着几个富豪说道，小弟有一个想法，不知道各位有没有兴趣？随后你将自己的想法说了出来。几个富豪听到后瞬间来了兴趣。柳中华从前面走了过来说道，我参加了，不过你出的那100万还是太小气了，怎么能造成绝对的吸引力呢？我也出200万做奖金。说完柳中华看向对面的几个富豪，老莫笑了笑说道，刘总都这么有兴趣，我也出200万，大家热闹一下。剩下的富豪也都纷纷附议。你愣了一下，没想到自己随便一提会出现这样的结果，这一下子就筹到了1300万。随后你笑了笑说道，既然各位老板这么看得起我，那我就开始筹备了。随后众人又开始吹牛打屁起来。可没过多久，老莫就喊道，上鱼了，快来抄我！众人闻言都纷纷看去，只见一条巨物已经露出了水面，而你立刻拿出手机开始拍摄起来。这可是这次比赛宣传视频的重要素材。最终在大家的齐心协力下，这条鱼被拖上了船。同时系统的声音在你的脑海中响起，莫迪钓到9斤26倍等于234斤草鱼一条，恭喜获得486720元华夏币，恭喜获得物品升级1折卡，
升级1折卡，系统升级所需要的金额直接打1折，限时1天。而这条鱼大概2米多，当秤上的数字出现在众人面前时，都不由惊叹起来。哇靠，这条草鱼创世界纪录了吧？应该是的。比赛的时候请吉利斯记录的人来记录一下，给小老板这里涨涨脸。哈哈，这个可以哦。鱼钓上来后，船也慢慢的向岸边靠去，你又拿出自己的大喇叭向岸边喊了起来。巨物榜更新了，现在排行第一，234斤草鱼一条。岸上的钓鱼佬听到后瞬间哗然起来，我靠，没听错吧？234斤的草鱼，这巨物榜就不是普通钓鱼佬能染指的。当船靠岸后，你又扯开嗓子大声喊道：本水库准备举办一场活动，名字叫100万巨物榜挑战赛，第1名将获得500万的丰厚奖金，第2名300万。此话一出，集体哗然，大家对如此丰厚的奖金震惊无比。大家安静一下，我最后再讲一条，这次钓鱼没有限制，不管你们用什么方法，只要钓起来就算数。此话一出，又是一阵哗然。靠，这整的也太抽象了吧？挖机可以，那岂不是钓机也可以？兄弟，发挥你的想象力，飞机也 OK 的。你能买起飞机还在乎这500万吗？你看效果已达成，就回到小木屋开启小会议来。若兰等下整理一下活动的细节，然后抓紧剪一条活动视频出来。毕生哥，安全方面你一定要做到位。简单的安排了一下，你就走出了小木屋。刚出小木屋，老莫就过来对你说道：初阳啊，我的船就先放你这里了，帮我看一下。放心吧，莫哥，包在我身上。老莫把钥匙扔给你说道：不要这么严肃，一个破船而已，你拿去随便玩。你接过钥匙，心中一喜，自己的复仇计划可以提前实现了，那就谢谢莫哥了。随后富豪们就一起离开了。不过令你没想到的是，下午4点多的时候，1200万就陆陆续续的开始到账。你当即决定再次升级系统。毕竟现在的水域肯定不能承受特别多的人同时钓鱼，而且谁知道到时候会出现什么奇葩。很快时间到了晚上，你又下达了撵人的命令，让水库晚上不能有一个人。回到家你就开始升级系统，把那张抽到的卡片用掉了后，直接把倍数从15至27升级到了20至50倍。在点击的时候又弹出了提示，请完成前置条件，升级水域面积到500万平方米。你顿时一惊，500万平方米比现在要整整大10倍。要是自己没有那张打折卡，需要1个亿才能升级到500万平方米，而且就算打折了也需要1000万。你咬咬牙决定直接升级到前置条件的水域面积，毕竟机会可遇不可求啊。1折卡那可是少了9000万，至于这1000万的窟窿，15天的活动还补不回来吗？随后打开系统面板查看了一下水库现在的情况，发现每个数据的后面都加了一个3天，意思是这鱼要整整下3天吗？而且还有地下河水的倒灌，看来这次升级的水域实在是太大了。第2天早上雨依旧没有停，按照这个情况水库钓鱼得停几天了。不过这也让你空出了时间去县里面办事情，毕竟民宿和周边景色的建设必须得到审批的。随后你就开车向着县里出发，可没走多远雨就开始下小了起来，路上还有无数向水库而去的车队，于是你急忙打电话给沈必生，让他带人在进村的那条路拦截一下，并说明情况。而你则来到了办理手续的单位，却被告知无法审批下来。你顿时有些疑惑地问为什么，可办理手续的大姐有些不耐烦地说道：生态林区，而且是水库边上，2个红线别想了。你拿出以前承包水库的那个合同说道：这可是我和县里面签的合同，你看看上面的内容，允许我建设东西的，你给我看这个没用，我需要证件。你有些不耐烦拿着手中的文件说道：我这份文件可是上面特批的，怎么到你这里就不行了？大姐瞟了一眼你，然后大声地说道：特批？那你找县长给你特批去啊，我这里批不了。好啊，我来给他特批一下。这时一个中年男生从后面响了起来：县长。大姐有些惊慌地站起来喊了一声，县长看都没看一眼，对着你说道：你就是初阳吧？真是年轻有为啊。你急忙说道：没有，我这……县长笑着看向你说道：小兄弟，去我办公室好好聊聊。然后带你来到了县长办公室。县长开门见山地说道：你是要建一栋民宿？不只是民宿，我准备在水库周边建设一个民宿群，规模可能几百上千个房间，加上环境打造等等东西，投资至少10几个亿，不过好像是在什么红线区。县长心里一惊，10几个亿啊，那是多大的政绩？下面的人居然还卡着不给批。随后县长温和地对你说道：下面的人不懂事，你不要放在心上，这个项目大胆地去做，审批程序我帮你走。好像你那里进水库的路面还没硬化了，正好有这个政策，帮你们一起硬化了。你不是要举办那个钓鱼比赛吗？到时候人肯定多，我再调一些警力来协助你们管理一下治安，如果还有什么需要尽管开口，我这里一切都帮你开绿灯。你听得一愣一愣的，不过你立刻反应了过来说道：那真是太感谢领导了。半个小时后，你就从办事大厅里面走了出来。这件事情办妥了，你也决定回去了。可刚到村口就看到一排排的车停在那里，而沈必生正尽力的和一些人说着什么。这里都快天晴了，你说那里面在下雨，忽悠谁呢？对啊，你们有什么不良的居心？信不信我报警来抓你们？水库真的在下雨，这2天肯定是钓不了鱼了，能钓了会通知的。在你们前面已经有许多的车回去了，我没有必要骗你们，但是显然那些人依旧不信。你以为我们是傻子吗？让我们进去。这时你走过来说道：放他们进去吧，等下他们自己会出来的。沈必生和其他几个人看到你都是松了一口气，你们也回去吧，这里我叫人来劝回。随后你给县长打了一个电话说明了情况，县长答复马上会安排交警来设置关卡，而那几人讽刺了几句就开车进去了。你和沈必生他们也离开这里往村里赶去，刚进入村子雨就又下了起来，开始进来的那辆车就在雨中停了下来，你没有理会他们径直开了过去。很快雨在第4天的早上就停了，而你第一时间就来到了水库边上，
入眼便是比以前不知道大多少倍的水域。这时你被岸边那艘船吸引了注意力，一个想法瞬间在你脑海中挥之不去，你要一雪前耻，钓上一条巨物报仇雪恨。于是你把船开到了水库中间，抛出了历史性的一杆。在比赛的前一天，所有的广告和救生设备都安装完成，但坝上最显眼处是一块巨大的屏幕，屏幕旁边还吊着一条大约2.5米的草鱼，而巨物榜上的名次赫然写着：第1名初阳315斤，第2名莫迪234斤，第3名柳木清192斤。屏幕下面一群年轻人正议论纷纷。这时你的声音传遍整个水库：喂，大家注意了，明天就是比赛开始的日子，这2天大家辛苦一下，过后我会为大家准备一个大红包，保准十分惊喜。话音刚落没多久，就看见你从小木屋里面走了出来，看到大家都聚集在大屏幕前面，你也走了过来。看排行榜呢？不用看了，第1名在这里呢，直接看我就行。闻言众人都翻了个白眼，一哄而散。而你看着榜单上那第1的名字，露出了迷人的微笑。当那天把这条鱼拉上岸的时候，你就想好了这一系列的操作。明天无数的人来到这里，看到这个排行榜，第一眼就会关注榜单第1的自己。而为了防止有人怀疑这件事情的真实性，你索性把那条鱼挂在了榜单旁边。第2天，你早早的就来到了水库，没想到已经来了几十个人，都对着那块大荧幕和大鱼指指点点。没想到老板不显山不漏水，居然是真正的高手。是啊，我们3就消失几天的功夫，这个世界就变成这个样子。哎，曾经的3剑客一去不复返啊！版本更新太快了，我们跟不上时代的步伐了。你听到有人说自己是真正的高手，全身都感到舒爽。但听到3剑客的时候，你看向人群，说话的不正是自己这里的开荒者葫芦仙、刘健和耗子吗？于是你走近了一些，故意咳嗽2下。3人回头看到你后都是一愣，然后欣然狂喜：老板，我好想你啊！老板，你知不知道这几天我是怎么过的？是啊，老板，我发觉我对你的思念犹如那滔滔江水连绵不绝。3人说着还往你身上靠，你急忙躲闪开来，问道：停！就站在那里，来说说你们这几天都干什么去了？哎，家门不幸啊！哎，一言难尽啊！哎，闻言你满头黑线，转身想走，不过被3人拉住，开始说了起来。原来是3人那几天没有去上班，天天来钓鱼，被家里的母老虎发现了，而3人的媳妇又都认识，然后被联合起来限制行动了。这次活动闹得沸沸扬扬，特别是那500万的头奖更是深入人心。3人保证一定要拿到500万，这才被放了出来。随后你问道：那你们准备用什么东西辅助钓鱼呢？来得匆忙，没有准备，不过我们相信人定可以胜天。闻言你有些无语，就在你们聊天的功夫，已经有各式各样的工具入场了，甚至还有一位大爷牵着一头牛说来钓鱼。随着看排行榜的人越来越多，你时不时就能听到一些很让你愉悦的话语。初阳是谁？这么厉害？初阳是这里的老板，旁边不是有简介吗？确实哦，不过他为什么把自己的简介放到旁边？是怕大家不认识他吗？兄弟肤浅了，如果我是初阳，我会把自己挂在鱼的旁边，让大家更好的认识自己。一转眼，时间就来到了开幕式的规定时间。随着一波广告和县长的讲话结束后，你直接宣布此次比赛现在开始。一瞬间，整个水库欢声雷动，纷纷开始缴费入场。这时柳木清出现在你身边，说道：上次的饵料还有吗？给我1包。闻言你拿出饵料递给柳木清，柳木清接过饵料说道：等会给你转钱。柳小姐这次准备用什么机器来钓鱼？还是挖机吗？柳木清指向旁边说道：从工地拉来了一点小玩意，是可以安装的吧？你向那边看去，只见一些工人正在指挥钓机下着什么东西。这是什么？没什么，工地上的塔吊而已。你顿时无语，还得是你啊！就在这时，系统忽然弹出了提示：刘碧丽钓到15斤21倍等于315斤，连佣1条，恭喜获得529200元华夏币。不是吧，这么快？还是连佣这种耐力型的选手？同时广播中也传来了通报：1387号选手刘碧丽钓起315斤巨物1条，目前和初阳并列第1，请大家继续努力。播报一出，大家都开始不淡定起来。作弊吧？怎么可能这么快？我饵料都还没搓好呢。刘碧丽果然人如其名，刘碧丽原本是一个挖机师傅，自认为自己是挖机中的天花板存在，用挖机把打火机点燃，看到过没有？刘碧丽就是这样的牛人，虽然他不钓鱼，但是十分喜欢看钓鱼的视频，自然也是刷到过挖机钓鱼事件。在他看来，那个挖机师傅的操作实在是没什么技术，要自己来肯定能做得更好。于是他怀着试一试的态度把挖机开了过来。经过枯燥的开幕仪式，刘碧丽也是开着自己的挖机向水库下面驶去。开了没多久，就看到前面一群人围在那里。出于好奇，他跳下挖机凑了上去，只见水面上出现了一个巨大的漩涡，漩涡下面是一个巨大的黑影。刘碧丽只感觉头皮发麻，这是什么东西？不过听旁边人的议论，他终于明白了过来。我感觉这条鱼在挑衅我，我实在是有些忍不了啊！兄弟们，我要上了！喂，不要命了！这可能是传说中的引路鱼，说不定谁钓谁呢？这种迷信你也信？不信你下去试试，这连用嘴巴都能把你塞下去。刘碧丽恍然大悟，这尼玛原来是条鱼啊！至于什么引路鱼，刘碧丽从来没有听过。他看了看自己的挖机，对众人说道：你们信他就是引路鱼，我不信他就是酸菜鱼，让我来！众人闻言纷纷看向他。刘碧丽二话不说朝自己的挖机走去。哇靠，有这大家伙早不说。刘碧丽操控着挖机臂缓缓向下移动，当挖斗快要包裹那条连佣的时候，忽然发力，直接将连佣弹飞到了空中，重重的砸在了地上。你来的时候就是听到了这个故事。此刻故事的主人公正抱着那条鱼，在旁人羡慕的目光中不停的亲吻着，而你也和刘碧丽沟通了一下，希望可以把这条鱼挂到水坝上面。刘碧丽自然是答应了下来，如此露脸的机会他怎么会错过？来到坝上自然又引起了大家的围观。哇，这条鱼就是开始播报的并列第1的大鱼吗？龟儿啷个大，这都可以实现我们整个小区的酸菜鱼自由了。在大家的围观中，这条鱼被吊在了你那条鱼的旁边，你急忙叫来了杨若兰，让她拍视频上
上传。随后你又对着他说道：“你没事搞直播，你看下面那么多人都在直播，我们是官方，不直播可惜了，好吧？不过你能不能给我分配一个人啊？你一开始叫我过来是说给你管钱的，现在又做收银小妹，又做视频运营，早上还做主持，现在又要我直播，我实在是分不开身啊。”闻言你一愣，似乎给杨若兰的工作量确实有些太大，于是你说道：“确实是表哥的不对，这样吧，你物色一下看有没有合适的人选，帮你分担一下工作。”杨若兰撇嘴，所以你现在是想把人事的工作也安排给我了是吧？不过杨若兰也只是抱怨一下，将收银的工作交给了村里的一个姑娘后，就将直播开了起来。或许是因为这个账号有一些粉丝基础，刚开直播几分钟人数就冲破了2000人。你看着直播如鱼得水的杨若兰也是欣慰的点点头，这表妹实在是太全能了，自己得看紧了，不能让哪个小白脸给骗走了。这时你看到那几个富豪从水库下面走了上来，你有些疑惑的走上去问道：“几位不去钓鱼吗？这是去哪里？”老莫笑着说道：“高手总是最后出手的，让他们先钓几天，不然太欺负人了。”柳中华笑呵呵的说道：“哎，无奈明天要飞迪拜钓鲨鱼群，让你这水库的鱼多活几天，长点见识。”众富豪一脸佩服的看着他，靠，你真会装。而此刻杨若兰一边走一边向网友介绍水库的美景。就在杨若兰讲解的正起劲的时候，啪的一声吓了杨若兰一跳。杨若兰向声音的方向看去，只见一个钓鱼佬有些心痛的看着前方，手里还拿着一节杆子。大家开始可能没看见，前面有人爆杆了。这里我向大家讲解一下现在水库的情况，如果有想来挑战的网友做好准备。首先想挑战巨物宝，至少要到300斤以上，那么就在规则范围内借用一下外力。如果只是想来感受一下刺激，就把鱼竿线组和钓钩升级一下。就比如前面那个老人家，他就借助了牛的力量。杨若兰说完一愣，等等，真的是用牛在拉鱼，而且看样子鱼已经上钩了。杨若兰快走几步到了老人和牛的旁边，此刻那头牛正奋力稳定自己的身体，而老人则用鞭子抽打着。牛的拉力一般也有几百斤，是完全可以和这种巨物搏一搏的。但是这牛明显看出来有些不对劲了，那眼睛都快翻白了。杨若兰仔细一看才发现，原来是这头牛的牛绳子绕了脖子一圈，眼看就要窒息了。就在这危机时刻，人群中冲出来一群肌肉猛男，只见他们把手往粗绳子上面一打，大家一起用力，直接把鱼的势头给拉住。那牛缓了口气，直接撒了命的狂奔。老人看到牛跑了，也挥舞着鞭子追了上去。而那领头的肌肉男看到逐渐远去的老人，喊道：“老人家，你的鱼不要了啊！”老人似乎耳朵有点背，没有一点回应。肌肉男无奈只能和小伙伴们接替了牛的工作。直播间里面的弹幕已经疯了，我不行了，笑死了！牛，首先我没惹你们任何人。鱼，今天差点加餐一顿水煮牛肉。而旁边的吃瓜群众开始起哄起来：“李培光加油啊，拉上来就是你的了。”那不行，等下要找一下那位大爷，毕竟他的牛差点都没了，而且这本来就是大爷的鱼。李培光边拉着绳子边说道。李培光也是一个视频博主，因为为人憨厚总是赔钱，所以都叫他李培光。网上都在说这次的100万奖金赛最容易出成绩的肯定是那些机械外挂，但李培光和他的2个好基友为了证明他们肌肉男的强大，决定不用任何的超模工具，要用人力硬扛水里的大鱼拿到那100万奖金。抽出身的李培光对着摄影机的镜头说道：“他们用机器又怎么样？鱼就那么点拉力，难道他们还能钓上来1吨重的鱼不成？”杨若兰闻言也在直播间安利起参赛方案来。我觉得李培光说的很对，就算鱼有500斤，他的拉力也不可能撼动10个人，所以没有钱开挂的小伙伴可以组团一起来参加。弹幕又开始了一波刷屏啊！对，你说的对，我觉得我又行了，明天我就拉上我的3大姑8大爷，让他们帮我找10几个相亲对象，让他们组团过来。那个要相亲的，算我一个可以吗？时间很快就到中午，排行榜屏幕旁边已经挂满了一排的鱼，看上去很是震撼。但就在这时，广播中又传来一个重磅消息，上来了一条350斤的草鱼，而这条鱼的归属权是一位老大爷。不过这位老大爷现在不知所踪，他牵着一头牛，如果有看见的麻烦告知他一声。另外，为了增加趣味性，排行榜进行了升级，后面会增加钓上这条鱼的方法以及鱼的品种。消息一出，整个水坝瞬间被点燃了。我靠，350斤，太厉害了！我在为李培光默哀，辛辛苦苦拉上来的鱼却不是自己的，都说是李培光了，做赔本的事情是常态。同时你也接到系统提示音，沈阳秋钓到7斤50倍等于350斤草鱼一条，恭喜获得140万元华夏币，恭喜有人钓起0.0001概率才会出现的阶段顶级倍数鱼类，获得隐藏奖励阿维18式。随后你打开系统背包，拿出一个发光球体，可却被系统告知目前等级无法打开。闻言你差点暴走，不能打开你给我干什么？不过听这名字就不是什么好东西，不要也罢。吐槽了几句，你就向下面赶去。你走近的时候，沈碧生和几个肌肉男已经在称重量，350斤整。沈碧生看了看称上的数字，说道：“我就说嘛，绝对超过第一了，恭喜啊李培光，可以摆脱培光这个称呼了。”此时沈碧生看着李培光问道：“姓名叫什么？我好传给上面登记榜单。”李培光想了想说道：“这条鱼是一个老人家钓的，不过他赶他的牛去了。”闻言沈碧生有些懵，这说的啥？而旁边围观的人则劝说道：“那老头都不知道跑哪里去了，直接写你的名字吧，你们可是辛苦了好几个小时，应该属于你们，你自然知道这条鱼的归属。”不过还是走上前去说道：“你确定是那个老人家的吗？如果你放弃，可就什么都没有了。”李培光说出来以后倒是坦荡了许多，没有就没有吧，做人的凭良心是不是？你不由得对这个肌肉男高看了2眼，他大可以说自己的名字，毕竟这里的人都可以作证，这条鱼是他拉上来的。但是李培光主动放弃了，那么就只能写老人的名字。
名字了，不过大家都不知道那个老人的名字，不知道该在第一名的名字一栏写什么。你通过系统是知道的，但是又不好直接说出来，所以你提议，不如名字就直接写无名老人吧。本来是想等那老人回来以后再问一下就行了，可是老人始终没有再出现过，于是这个名字就再也没改过。不过这个名字太有高手范了，以至于榜单传到网上，和不知道事情来看榜单的人都肃然起敬。这名字听起来就像隐世的高手，不留姓名，不问出处，不问过往，侠者风范。我开始在脑海中幻想他的样子了，一头银白色的头发，微风吹过露出那仙风道骨的容颜。于是无名老人的名头开始无声的发酵。杨若兰中午下播后兴冲冲的找到你说道，哥，你猜猜我早上直播赚了多少钱？你知道他早上的直播数据还不错，但杨若兰作为一个新主播，没有固定的大哥打赏，所以钱肯定不会很多。于是你笑着说了一个数字，10万，那可得分我5万块。杨若兰白了你一眼，你想屁吃呢？2万多一点，不过想想还要分你一半，我突然好伤心。你半天就赚了我1个月给你开的工资，还想什么呢？以后接一点渔具的推广，你就准备报复吧，小富婆。杨若兰听到这里满眼都是小星星，不行，我不能偷懒，我要赚钱，我要报复，然后点2个嫩模。你眼前一黑，这都是什么思想？还点嫩模？不对，为什么是嫩模？你刚要训斥一顿，杨若兰已经跑出去老远了，而你又走到排行榜单下面站定。忽然一阵微风吹过，一股浓烈的鱼腥味直冲你脑门，你皱了皱眉，看向了旁边挂着的那10条巨鱼。这才多久，这腥味都快成毒气弹了，光顾着让大家耍帅，犯了这么低级的错误，有什么办法能让大家第一时间看到这些大货，又不会让他们出现问题呢？就在你想着办法的时候，只看见2辆大卡车停在了大坝旁边，在前面的一辆卡车上跳下来一个人，他下车就走到水坝旁边，叉着腰看着下面的风景。你看着这人有些眼熟，好像又是一个网上的名人。这时那人看到了你，笑呵呵的走了过来，老板你好，我在这里先打2天窝可以吧？你一愣，可以啊，你打个窝就打呗，和我说干嘛？你不打窝怎么可能钓得上鱼来？好嘞，来下伙，今天先打个10吨。只见卡车上面露出满满当当的玉米，看着那2大车的玉米，你这回是真愣住了。这时旁边有人认出了他来，向着水库下面大喊道，刘大毛来了，大家快把钓位向上面挪一挪啊！下面离得近的钓友向上面看来，只见一袋袋的玉米正码放在水库的边缘。你回过神来走过去说道，以前只听到过你的传说，本来以为太夸张了，没想到你来真的。刘大毛笑着说道，哎，钓鱼不打窝怎么能钓到鱼呢？要想鱼上岸就得拿粮食换啊。你有些哭笑不得，行吧，自己从来没有好好喂过那些鱼，现在他们有得吃了。刘大毛又走到排行榜下面，看着上面的榜单，又看了看旁边的大鱼，不由得喃喃道，看样子今天拖的这10吨不够，明天还得再拖几10吨，你差点一个趔趄。这尼玛，自己水库今年的伙食费都有着落。随后刘大毛找来了一辆吊车，让他帮自己把玉米吊下去，而刘大毛则在下面找了一个吊位，你们把脚抬一抬啊，我准备打窝了。说完他把玉米往水库里面撒去。隔壁钓友看到这架势，立马把吊位向后挪了挪，在隔壁的挖机师傅跳下来说道，大毛老师，你这样太慢了，要不要我帮你啊？不用，我先试试水位，我有船。说完指向大坝的方向，只见一条小渔船正在被吊车放下来，没过多久一包包的玉米被装到了船上，在指定的地点开始一包一包的往下倒。刘大毛则架起了直播设备，对着镜头大喊，老铁们，今天看我用这10吨玉米会这水库的大鱼。只是短短的几分钟，直播间的人数就飙升到了10几万人。吴大是直播间来的，听说刘大鹏又在给鱼发自助餐了，兄弟，请以后叫他刘大仓，我觉得这现成的粮仓都要被他搬空。新手不懂，这样真的能钓到鱼吗？转眼间渔船已经向水库里面投放了几10包玉米，就在工人继续向着水面倾倒玉米的时候，水下忽然出现了一个巨大的黑影，一个1米多大的嘴巴直接露出了水面，接住了倒下去的玉米粒。倒玉米的工人直接吓得向后退去。然而事情还没有结束，只见那条草鱼直接跃上了船，咬住一包玉米就给拖了下去。渔船在这力量冲击下开始剧烈的晃动起来，有一个工人脚下踩偏，直接掉入了水中，而岸边围观的众人则炸开了锅。我靠，那条鱼不会是这水里的鱼王吧？这体型至少500斤往上了，目测不止，毕竟还有一半体积在水下面。我觉得谁要是把这条钓上来，第1名稳了。众人议论纷纷，上百斤的鱼在这里就像小鱼苗一样，盘踞在水中的那些鱼才是真正的巨物。那个下水的工人显然是会水的，只见他露出水面后快速的向渔船游去，他感觉在水下面始终有一张深渊巨口要将他吞噬，那种恐惧的感觉占据了他的整个脑海，直到被船上的人拖了上去，他才如释重负。刘大毛看着水面也是震撼不已，他从网上知道这里的鱼很大，但是这么大还是出乎了他的意料。不过这也让他的内心无比的火热起来，这鱼要是钓起来，整个钓鱼史上都会留下自己的姓名。看来明天准备的那几10吨玉米还是有些少。几个工人将船靠岸后，都是快速的下船爬到了地上，惊魂未定的大口喘着气。这窝谁愿意打谁打去，再多的钱他们也不去打了。刘大毛看着这几个工人的样子，也知道他们不可能再去打窝了，但是这窝他又必须得打，毕竟看刚才那架势，下面肯定开始聚集鱼群了。这时李培光从人群中走出说道，大毛老师，不打窝了吧？我看你这打窝都快打出人命了。那怎么行？等下我叫他们拿无人机来继续打窝。他又看了看李培光，你不是那个李培光吗？怎么不去包鱼塘来这里钓鱼了？难道你想把老板的这个鱼塘包了？李培光连忙摆手，没有，
这水库我哪包得起？我是看大毛老师单身一人，可能拉不动那条大鱼，我们健身团队想来帮一下忙，合作一把怎么样？说话间，从人群中站出来10几个肌肉猛男。刘大毛想想也有道理，于是在两人谈话间达成了一致。接着肌肉男们组队轮流向水里面打窝，看来不把这10吨玉米打完是不会罢休了。而其他地方也有许多人中鱼了，因为早上李培光他们齐力拉上来了条大鱼，这也带来了连锁效应，只要有人上鱼，旁边10几个钓鱼佬都会跑过来帮忙。整个下午钓水的少了，杆子倒是抱得更多了。就在你愣神之际，远处一人忽然大喊道：“上鱼了，上鱼了！裁判快来称一下！”你向那边看去，岸上一条鱼被几个人扑在地上，那鱼还时不时扑腾2下，似乎在做最后的挣扎。你的脑海中也传来了系统的提示：姚伯昌钓到15斤20倍等于300斤草鱼一条，恭喜获得48万元华夏币，恭喜获得收益翻倍卡1张，收益翻倍卡，好东西啊！今天到目前为止返现都有500多万了，如果再使用收益翻倍卡，那么就今天一天就能把那1200万窟窿给填的差不多了。你想到这里也是露出笑容。时间很快到了晚上6点，已经陆陆续续有人离开了，不过还是有10几个地方围满了人。不一会，一个围观人员发出一阵叹气：“哎呀，可惜了，都几个小时了，功亏一篑啊，这都脱钩，运气也太差了。”见这里的鱼跑了，大家都散开去其他的地方看热闹去了。半个小时以后，终于上了加时比赛的第一条鱼，恭喜1790号李明钓上来348斤青鱼一条，荣登巨物榜第2位。他使用的钓鱼工具是动力滑轮组，实在是太可惜了，就差2斤而已，只能说这就是命吧。不过他这工具挺有创意的，明天我也整一个，不用惋惜了。我感觉到后面350斤都不一定能进前10，由于排行榜旁边的鱼都臭了，所以现在准备换一种方式进行展示。你联系的县里面的玻璃厂，他们确定能做出来用于装鱼的钢化玻璃缸子，已经叫那边加班加点的做了。明天10个透明的展示缸将重新上线，而现在钓上来的这条大鱼自然是要保存好的。于是你叫挖机在旁边挖了一个大坑，把里面灌满水，那条鱼就这么被扔了进去。随后的2个小时，10来条鱼全部结束战斗，而被拉上岸的鱼基本都使用了机器的辅助，除了有一条是几10个人轮流上阵拉上来的。而这条鱼的成功上岸也让整个水库欢声一片，因为它又创造了纪录，荣登榜首。这条鱼的体重达到了420斤，而且是一条翘嘴，30公斤的翘嘴都长1.5米了，这420斤的长度已经达到了3米左右。这种视觉的震撼让所有人都是兴奋异常，而这个点的主播基本都已经回去休息了，所以杨若兰的直播间到了一个前所未有的高度，同时在线人数100万加，而直播间的弹幕已经是看都看不过来了。北冥有鱼，其名为翘，翘之大，一锅炖不下，才420斤，我昨天梦里钓了4200斤，没截图罢了，鱼都卷到420斤了，我躺平有什么错？杨若兰看着这架势都已经不知道说什么话了，只是把镜头对准那条鱼，让大家安静的看鱼。大家都以为今天的事情已经快结束了的时候，水库中间的一条钓鱼艇靠了岸，而钓鱼艇上面的战果让所有人都倒吸了一口冷气。足足3条巨物，一条380斤，一条368，一条356，整个巨物排行榜的格局瞬间改变。最震撼的还不是第1名的420斤，而是第2、第3、第4都被一个人给占据。那楚维2个字让大家挪不开眼睛。这时楚维走到你身边说道：“老板，我的这些鱼已经死了，可不可以带走？”你看到了他眼中的期许，看这样子楚维肯定是想出去炫耀一番。现在县城里面可都是钓鱼佬，如果这样出去逛一圈，那简直就是王炸，直接让钓鱼佬们的激情从100涨到1万。当一辆车上面绑着一条300多斤的巨鱼从你身边经过，这你受得了？那如果是3辆车从你身边经过，每一辆都绑一条呢？于是你说道：“可以吧，你自己处理。”楚维眼神中放出光芒，说了声感谢就火急火燎的离开了。这时你的身边一个声音响起：“老板，你钓起来的那条鱼卖吗？”旁边的钓鱼佬听到后也都看向你，想了想说道：“拖走吧，其他的死鱼你们要买的话直接联系他们的主人。”这句话一出，场面开始不受控制起来，除了你那条鱼被开始问的那个钓鱼佬拖走了以外，其他的鱼也不到半个小时也被陆陆续续的拖走了。也有鱼的主人已经回城里了，有人马上就联系了起来：“喂兄弟，你钓起来的那条鱼卖不卖？我出5倍价钱。”“什么？不卖？你自己过来拖，那多麻烦，等你过来拖回去黄花菜都凉了，这样我帮你拖回来。”“兄弟你放心，包准时的。”不过这位兄弟回去会不会迷路就不得而知了。第2天你早早就来到了水库，但水库边上已经到处都是人了，他们都不敢置信的看着已经大变样的排行榜。昨天晚上我到底错过了什么？2、3、4名居然是同一个人，这不就是昨天带头炸街的那个富二代吗？这是富人的游乐场，大家散了吧。兄弟你好好看看第1名，而且没钱你钓个毛的巨物。众人纷纷吐槽。姚伯昌刚来就看到排行榜那里围满了人，他想到自己还在排行榜的前列，于是走到排行榜旁边看向自己的排名，可一直看到第6名都没有发现自己的名字，他开始慌了。不会吧，不可能吧，难道自己掉榜了？把整个榜单都扫了一遍，最终在最后1名看到了自己的名字，他稍微松了一口气。不过他也冒出了和其他人一样的问题，昨天晚上到底发生了什么？难道是黑幕？于是他大喊了起来：“黑幕黑幕，这排行榜怎么可能变得这么快？昨天走的时候我还是第4名，这绝对是黑幕。”姚伯昌的这一嗓子吸引了所有人的目光。兄弟没搞清楚事情之前不要乱说话，小心老板告你诽谤。他旁边一个钓鱼佬好心提醒道：“怎么你收钱了？你看看前4名，你不觉得有问题吗？一个人钓3条鱼，他是拥有系统还是拥有神器？”就在这时传来一个声音：“听说你在质疑我？”正是昨晚风头出尽的楚维。此刻的姚伯昌似乎已经豁出去了，对着楚维说道：“你是谁？关你什么事？”楚维脑袋一扬说道：“
你听不懂话啊？我说你在质疑我吗？姚伯昌也反应了过来，看来这人就是那个楚维了。我就是质疑你，有本事今天和我比一场，看谁钓的鱼大。就你，行啊，给你挑战我的机会。楚维说完屁颠颠的走了，你没有阻止，良性竞争很正常，并且你也很好奇，这个楚维为什么这么厉害。就在这时，一个声音在你身边响起，老板，介意不说话。来人正是刚刚离开的楚维，你有些疑惑，有事？楚维左右看了看，小声的说道，老板，还有饵料吗？你听到这心中一惊，知道饵料的人不多，3剑客算一个，但是他们现在并没有找你拿了。王鹏算半个，但他也只用了一次，而且只是猜测，并不是很确定的样子。所以是柳木青把昨天买的那包饵料给了眼前这小子，而他昨天用这饵料上了3条鱼。靠！姚伯昌说的还真没错，真特么是黑幕啊！不行，这饵料至少在比赛的时候是不能再用。于是你说了声没有，就转身准备离去。楚维急忙拉住你说道，别啊表姐夫，你就帮帮我吧，你自己爱装管我什么事情？还有别乱攀亲戚啊！我舅舅都和我说了，他很看好你，已经让你们相亲了，你放心，我会帮你的。你有些翻白眼，我和你表姐这事是你舅舅的一厢情愿，要谈你让他自己谈去。饵料说没有就是没有。这时刘大毛的卡车队来到了大坝，你主动走了过去说道，大毛老师今天准备打多少吨的窝啊？也不多，先来个20吨吧。言罢就指挥工人下玉米去了。楚维看到这一幕若有所思，向你问道，哥，这玉米打窝就能钓上鱼了？你教教我怎么打窝呗。你疑惑地看向他，你不会钓鱼，那你昨天那3条是怎么钓上来的？楚维有些不好意思地说道，以前是钓过，但是基本都是空军，不过昨天那饵料是真的好使，一下竿没一会就中鱼了。闻言你指向正指挥工人下玉米的刘大师，那位就是国内首屈一指的打窝仙人，钓鱼高手，你去和他请教一下，包你今天能赢下赌注。楚维眼神一亮，向着刘大毛走去，大毛老师，听说你是钓鱼界的大佬，能不能教教我打窝的技巧呢？刘大毛听到有人夸奖他，也是高兴起来，既然你想学，那我就教教你。刘大毛指着这几卡车的玉米说道，这钓鱼就像做交易，你要有舍才有得，别人10斤玉米换1斤鱼肉，我20斤玉米换1斤鱼，所以我就能钓到更多的鱼。楚维顿时茅塞顿开，自己钓鱼都是扔一点点饵料打窝，现在看来是自己太不舍得了。就这样一个说一个不停的点头，足足交流了大半个小时。感谢大毛老师，我懂了，我准备用50斤玉米换1斤鱼，不，100斤。刘大毛欣慰的点点头，你是我见过悟性最高的小伙子，以后的钓鱼界一定有你的一席之地。楚维激动不已，连忙表示自己会继续努力。说完，楚维就去打电话去了，喂，刘秘书，帮我联系100吨玉米，我马上要，不是100斤，是100吨。你是满头黑线啊，这尼玛也信，这么好忽悠？而刘大毛把玉米码成一个城墙后，并没有像昨天一样用机器快速的掉下去，而是让2个人一袋一袋的背。忽然你明白了什么？这老头昨天闹出那么大动静，流量已经是挣到了，今天又摆这么一堆在这里，就是让大家看的。真用几十吨玉米打窝，那鱼都吃饱了还钓什么？但刘大毛不知道的是，有人真的会用几十吨玉米打窝。没过多久，几十辆卡车开到了水库边上，里面全是金灿灿的玉米。接着楚维就开始安排起事情来，师傅，把玉米堆到大毛老师的旁边，那个无人机到了没有？一个年轻的小伙走过来说道，楚少，无人机在最后面，马上叫他开过来，搞快点搞快点，本少今天可以有一场赌注的，输了为你试问。闻言那青年急忙向后面跑去，没过多久，一架小型直升机大小的无人机出现在视野中，这东西的出现立刻就吸引了无数人的围观。这无人机比我的大疆大了好多倍，兄弟不懂了吧？这叫运输无人机，这么大的至少上百万，他们钓鱼的这么有钱吗？几十卡车的玉米，现在又来一个上百万的无人机，不是钓鱼的特有钱，而是特有钱的来钓鱼了。不一会儿，无人机升空，下面拉着一个抓斗一样的东西，等工人师傅将抓斗装满后，无人机直接飞到了水库的中心位置，只见抓斗打开，玉米倾泻而下，随后无人机往返，又重复起了一样的操作。而在水库下面的姚伯昌嘴角抽搐，欲言又止。这时身边一个人说道，伯昌兄，你的对手确实有点强啊，要不认输吧？认输不可能，钓鱼不是比谁打窝多，要是比打窝，大家都可以回家了。你正看着热闹呢，村里人过来说钢化玻璃到了，于是你来到了排行榜旁边。一个中年人跳下车来说道，不好意思啊老板，你这一路上太堵了，我们其实很早就出发了。你摆摆手说道，没事，你快点安装吧，不然我下面的鱼都要挂了。闻言那中年人也不墨迹，立刻指挥起那些师傅开始捣鼓起来。可就在这时，水库中传来巨大的水花声，2条巨大的鱼头浮出水面，抢夺从上面落下来的玉米，整个水库顿时一阵惊呼。但是所有人不知道的是，在地下河下面，此刻正进行着一场疯狂的抢食，无数的鱼冲过地下河的那个洞口来到了水库。当这些鱼冲出那个洞口的时候，身体出现了变化，一条条鱼以无数倍的速度快速的成长。此时楚维已经是兴奋的满脸通红了，看了看已经所剩无几的玉米，走到无人机操控的那个年轻人旁边问道，你这无人机能拉起多重的东西？那人想了想说道，一般来说1吨半是没问题的。楚维算了一下，400斤的鱼瞬间爆发力最多也就2-3倍，那么1.5吨绝对是够用。于是说道，带上你的无人机跟我下去，今天如果我赢了，带你们去天上人间5楼。随后楚维来到了水库下面，同时把无人机的下面吊了一条钢丝和一串特大号鱼钩，接着直接让无人机飞到指定地点，让鱼钩垂直向下入水。而这动静自然是让小半个水库的人关注着。楚维10几个顶级鱼钩的钓法也成为了大家的笑谈。在钓鱼佬眼中，楚维也从新晋的打窝仙人重新贴上了人傻钱多的标签。在众人的议论声中，楚维拿着望远镜一直在观察着那里的一切，看到浮漂下沉，他立刻抬手示意无人机操控员起飞。只见那条钢
钢丝立刻被绷得笔直，然后钢丝向一个方向倾斜而去，无人机被这力量拉得向下一沉，不过瞬间稳住了身形。楚维连忙向旁边的无人机操控员说道：“让无人机慢慢的向岸边飞。”操控员心领神会，控制着无人机慢慢的向岸边飞来。可下一瞬间，一条巨鱼跃出了水面，随着鱼向水里坠去，掀起了巨大的浪花，无人机也被拉得下坠了好几米。无人机操控员被吓了一跳，急忙加大马力向上拉升，这才稳住了机身。周围的观众惊起一阵喧哗。卧槽，好刺激！你不觉得好残忍吗？我好像看到那条鱼流血了，这鱼是准备最后的反杀，不过好像失败了。楚维看到这一幕已经开始兴奋，他一把拿过操控员手中的遥控装置，亲自操控起来。遥控器刚进入他手中，就见无人机发出了一声轰鸣，然后以极快的速度向岸边飞来。众人看到这一幕，连忙向后退去，留下一个巨大的空白地带。巨鱼似乎意识到了危险的降临，又一次跃向了空中，可此时已经离岸边只有10来米了。他这一跃，却像是直接向岸上扑去一样。随着无人机的巨大力量，鱼也重重地砸在了地上，无力挣扎。周围的传来如同打雷一般轰隆的喧哗声。我靠，太帅了！这就是土豪的钓鱼方式吗？这条鱼太大了吧，感觉都要成精了。普通人赞美总是那么朴实无华。楚维把操控设备给了旁边有些发愣的操控员，直接跑到了这条鱼的身边。这是一条青鱼，目测至少有3米的长度，体型高度至少有半米。楚维看着青鱼的身体，喃喃说道：“太漂亮！以前我怎么没有发现这鱼的身体比女人还漂亮？”随后工作人员出来称重，最后得到重量506斤。恭喜368号选手楚维，用精彩绝伦的方式钓起来了506斤青鱼一条，荣登榜1。他使用的工具是无人机加钢丝，顿时整个水库的钓鱼佬都不淡定起来。楚维这个名字可是这2天的大热门，排行榜2、3、4名。今天用100吨玉米为所有人打窝，现在又用无人机拉出了一条506斤的巨物，可以说比赛最出风头的人就是他。而他的工具居然是无人机这种高科技，这也让许多传统的钓鱼佬很是不舒服。于是钓鱼佬圈子中出现了一种派别的斗争。但你可不管那些，在花了2个多小时把这些鱼缸灌满后，又花了2个小时将那些榜上有名的鱼放到了鱼缸里，看着巨物榜那冰冷的数字，然后再看看旁边那具鱼，就可以直观感受这巨物榜的含金量了。你看这条连用一口都能把你吞下去，这条青鱼才恐怖，感觉我的房间都放不下它。你说如果拿来炖了，那得多人人才吃得完。感觉的我们一个小区的人。随着时间慢慢流逝，不少的钓鱼佬已经离开了水库，但水库下面还有几个钓鱼佬在溜鱼，其中有一个地方围了最多的人，正是刘大毛和李培光所在的位置。这条鱼他们可是溜了足足有7、8个小时了。旁边围观的人都猜测，这条鱼肯定要上巨物榜了，只是鱼没有上来之前，谁也不知道到底有多重。就在大家讨论的时候，前面忽然传来一阵惊呼。